当一场初春的大雨骤然落在雪山之上，此时的雨里还掺杂着细小的碎冰，这是一种很不好的预兆。杰克知道现在的他必须要尽快找到一个可以让他藏身的地方。目前看来，这地方是荒原一片，连一棵大胆的树都没有。他能感觉到自己的身体正在慢慢的失温。此时的他心想，翻过这座山，也许就能看到一些树木，他就能找一个地方搭建庇护所。正当他快要绝望时，他竟然在山坡的拐角处看见了一个山洞。这地方简直是太棒了，里面的位置刚好可以让他藏身。现在的他感觉实在是太冷了，他要去寻找一些柴火点燃篝火。如果此时是你被困荒山，夜晚雨雪交加，湿冷无比，让你在这里生存一夜，但能选择3件装备，会带什么？大胆的说出来，我看看谁带的装备最厉害。现在的气温很低，看目前的天气，这场雨可能会持续很久。于是他开始改造山洞，想要度过今夜，就要打造出一个能抵御风雪夜的巨石墙。杰克的想法是充分利用巨石掩体，将可以避雨的地方用岩石搭出来一堵墙，然后在外面做出来暖风系统。当寒风吹入时，篝火会将寒风变成暖气，让其在庇护所里面循环。现在他就要完成第一步，寻找尽可能可以利用的岩石，搭建避风掩体。现在的他又饿又冷，这种湿冷的感觉可能只有体会过的人才知道有多么的难熬。这方面广东和山东的部分地区应该最有体会。现在搭建出的墙体已经可以抵挡大部分的寒风，杰克也要将庇护所外面的碎石进行清理。紧接着他将庇护所内部也打扫干净。趁着现在雨小了一些，他将背包内的地垫拿出来铺进了庇护所，然后将背包也放了进去。荒原中的柴火很多，现在的他要尽可能的多收集一些。回来之后，他开始把这些柴火进行分解，因为下雨的缘故，大部分的柴火都很潮湿，柴火分解的越小就越好燃烧。现在的雨又开始变大了，杰克将柴火砍好后，全都扔进了墙体外的篝火里。天然的岩石刚好可以将篝火保护不被雨淋，已经很饿的杰克也要开始在这里加热食物，给身体补充能量。熊熊燃烧的篝火已经让他的身体暖和了很多，可别小看这种建造方式，这可是他在部落学习到的原始生存技能。外部篝火的烟会向上排出，而外面吹进来的寒风经过了火堆，就变成暖风吹进庇护所内部，让其在里面循环。他钻进去之后，感觉里面已经很暖和了，虽然外面雨雪交加，但他所在的岩石小屋里干燥又温暖。他吃着热乎的食物，外面的篝火在持续给他提供暖风。现在的天已经在慢慢变暗，温度也在迅速下降，此时的雨并没有要停下来的意思。不过躲在巨石内的杰克感受着从脚底传上来的热风，他感觉很舒服。可能是太暖和了，没一会儿他就睡着了。